今天我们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爆皮葡萄，小雨伞，破碎的小雨伞，里面还有一个尖尖。小果冻，摇摇鸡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打开个紫色，剪刀石头布软糖，金色，西瓜泡泡糖，蓝色，一串小企鹅，小企鹅的肉还不好吃。银色，嗑药式糖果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彩虹糖果，超级飞侠果酪棒，
爸爸去鸡蛋，里面有个小贴画。白雪公主有一包糖果，小哨子，奶蓉果粒。